好的，我们继续啊。刚才因为游戏自动保存了一下，这些数据会有一些小小的变化，所以我们现在重新搜索了一下，然后看到这些数据跟刚才应该是一样的。然后发现我们第二次的话，我们把它这块59是玩家的，然后是31和25是两个敌方的。这边窗口打开以后，它会自动去进行一个判断，但是它的判断并不一定是准的。我们发现这一溜是玩家的数据，后边这两溜是敌人的数据，有什么不同呢？玩家的数据的话呢，因为我选的两个不同的敌人，我看一下是什么敌人？年轻的感染者，好，这两个敌人是一致的。我们回修改器，这两个敌人是一致的，证明两个敌人一定有一些相同性，看哪个字段是相同的。我们打开一下看一下，然后我们发现这两个是敌人，这个是什么？这个是自己，这是我方单位，后边是敌方单位。所以说呢，敌方单位有哪些东西是跟我看这几个都是一样的，这个也都是不一样的。这是血量加30，刚才已经说了，说的哪儿说了呢？这是2dx 加30，这是血量，因为这是30嘛，这是血量59 30d25，然后这个都是一样的，这个都是不一样的，这个都是不一样的。好，我们找到了，就是它。我们通过 2dx 加41，当然这个正常情况下我们是以整数形式记的，这个不应该是41，这一位应该是在40里边的。为什么会产生这种情况呢？因为程序会自己去判断一个这个字段的类型，它把这个字段判成 byte 类型了，所以这个东西就是不一样的了。正常来讲的话呢，应该我们就既然这样，我们就是以41位记，41位如果是4，41位的话，它读取了多大的空间呢？我们不知道，一般的话这应该不是读取的是一个整数，我们不知道暂时，但是它应该是读取的是一个 byte。一会儿我们去看一下读取多大空间才是个4，应该是个2个字节。然后如果它是4，证明它是己方单位；如果它是2，证明它是敌方单位。我们暂时先猜测成这样，然后我们进行下一步的编程。下一步编程我们就是要测这个到底是我们的这种想法到底是对的还是不对的。我们首先看一下，因为它41一般是属于40的，我们不去做那个非整数的编程了，我们就只是现在先用成整数，然后把40归并到40里，然后我们去看一下这个加40的位置上到底是个什么数字。右键我们选择内存浏览，内存浏览以后我们看到这个位置是40，对针对它来说这是04，看到了这是4，所以这是加41，这是加40，所以这位的代表是自己，4的话是自己，但是我们以这一位去记，我们右键选择让它看成整数形式，我们能看得更清楚一些。然后显示模式我们选择4位的代数，好，这是1024，也就是说当这位是1024的时候，我们认为它就是己方单位。当这位是多少的时候呢？我们在 memory 浏览，当它是512的时候，我们认为它是敌方单位。我们先暂时猜测成这样，然后我们看一下，如果是这样的话，我们的猜测对不对？我们要做些什么呢？我们需要去做一些内存注入。我们右键选择这一句话，然后选择内存注入，好，不在这里。我们选中这一句话，工具自动汇编，然后我们选择模板代码注入，让它问你注入哪个地址，注入这个地址，直接 OK 就好了。它会自动给你生成一个模板，在这个模板下我们去注入这个地址，然后我们要改一些代码，也就是说程序会顺序往下运行。运行什么呢？运行
如果这块我们任何都不改，那好，咱们就直接会运行原始代码库，然后就退出了。但是我们要改一下这块，改一下什么呢？改成什么样呢？我们来看一下啊，改成什么样呢？改成这句话先删掉。我们首先要比较一下 rdx 加40，也就是这一块。这个当然不是这个字节，40因为它读取了一个4个 byte， 所以是04读在一起。读在一起的话，应该是这个刚才这个1024和512，所以我们需要去比较一下 cmp 比较谁呢 ？rdx 加40和512比较，和1024比较，1024不能这么写，所以我们要怎么写呢？我给它换成10进制，16进制，004000400，应该是这个数。好，我们确认一下。我们可以去计算器16进制400啊，是1024。比较这个，如果相等怎么样呢？相等直接跳过去，跳到 exit 就直接回去。如果相等的话是几方单位，几方单位不掉血，你就直接回去。如果不等呢？不等的话就很不运行，它就直接会顺序运行下来，然后就调用这 rdx 加30，然后多了一句，这是什么情况？它是把这句话给复制下来了，因为那个跳转代码不够长，所以它复制了一下。然后我们执行一下这个注入，就是说要对注入是否确定了。然后我们看到这块代码已经变了，变成 jump， 它这块地址要跳到这里来，跳这里啊，先执行比较。比较的话，如果要是几方单位，则跳到 exit 返回。这个 return 的话呢，就直接 return 到 nope 这句话了，就直接继续往下执行了。因为你大家可以看到这2句话被修改了吗？就是这2句话 move 这2句话加了一个跳转，因为这块空间不够了，在底下开辟了一块新的空间，去把这句话写上了。开辟空间长什么样呢？我们去那个开辟空间看一眼 ，go to yes compare 如果相等，则跳到底下这句话，底下这句话 jump 无条件跳转，直接跳回原来的位置。如果要是不等呢，那它就要写。好，这句话就写完了，写完以后也注入成功了。我们继续运行这游戏，看看程序运行到这儿是不是正常。我们播放一下。好，程序崩溃了，哪出错了？我们看一下，在游戏修改这种进程中呢，我们经常会出错，肯定是哪里写错了。我们看一下，目前没有看到错误。这样，我们再把这个代码重新运行一下。但是第2次运行的话呢，就没有那么复杂了，我们就直接不去进行搜索了，然后直接把这段代码注入，我们把这段代码复制一下。当然复制的时候注意这个地址不能复制出来，我们把这块复制一下就好了。然后下回直接运行这块，直接把这块粘进来就好了。然后我们再重新运行一下游戏，因为在游戏修改过程中经常会产生一些意想不到的错误啊，点错了，游戏哪去？到这儿挡住了。我们重新开启一下游戏，然后直接把这句话注入进去，我们再尝试一下。然后把这个 stop 掉，因为有时候这个调试器启动的时候调试器运行的时候会导致游戏非常的慢。这种错误经常会遇到的，以后在调试过程中就只能，如果遇到了，有可能是自己犯错，有可能自己也没有犯错，就产生了一些错误。我们继续一下，往下载。等等，我看好像是犯错了。在哪儿呢？这是干嘛？没被复制，果然不。我想起来了，我犯了一个错误。好，我们重新再来一遍这个。在哪里？哪儿犯错了呢？我一会儿给大家解释一下啊。然后
咱们重新再来一遍，先选择进程。他问你是否保存这个 list， 保存也行，不保存也行，其实保存了也得删。然后我们再选择这个英雄55血量 ，first scan 第一次搜索有好多55，然后运行一下让它掉个血，或者回个血，好，它回来了。57搜索第二次，好，有2个结果，再跑第3次。好，59了，59这个点那个不对，然后我们看 who access this address yes， 妈呀，选错了 ，who write 谁写了这个地址，不能谁读了这个地址，谁读了这个地址太麻烦了。哎，好，60了，正好有人写了，然后显示汇编，好，又到这句话了。这句话我们会发现又是这里，什么情况？读写，包括涨血、掉血都是这句话，也就是说我们改了这句话以后，涨血也涨不起来了，不光掉血掉不下去了，涨血也涨不起来了。那好，我们暂时先忽略这个问题，我们继续去注入汇编，然后模板代码注入确定，然后这块这句话是 cmp rgx 加40，然后0400400，没写错吧？没读完0吧？没读完0啊。然后G1 047。好，问题出在哪儿呢？我们看一下啊。因为一会儿注入的时候，它会把这2句话同时给它删掉，然后跳成一句 GMP。因为它目前的话，它汇编语言1、2、3一共占了7个字节，这是3个，这是4个，所以占了7个字节。GE 的那个跳转 GMP 跳转语句呢，它会占掉6个字节，所以说只修改1条它不够用，所以它把2条都删掉，然后去修改，把2条都拿到下边去。然后它会创建一块新的内存空间去写这些东西，然后跳到下面去运行。问题出在哪儿呢？我们分析一下，如果要是相等怎么样？它会直接跳到 exit， 就直接跳到这儿了。那也就是说运行这儿，然后直接下面一句话改成了跳转，然后就呼到这儿，然后 cmp 比较完了以后直接跳回 exit 怎么样 return 的话，这 return 到这句话，因为这句话刚才也被修改了，所以出错了，这句话丢了，会出错啊，不是，抱歉，从这句话跳转走，然后它跳转回这句话丢了，这句话丢了肯定会出错的，所以说我们不能让它丢，不丢怎么办呢？我们把这句话剪切挪到 exit 的前面来，这样的话就不会出错了。如果要是相等的话，如果是等于这个1024的话，它就直接会跳到 exit 执行这句话，然后 jump return 回这句话。然后如果要是不等的话呢，会直接运行这句话，然后继续往下走，然后运行这句话，然后再跳转回去，这回就对了。然后我们再执行一下注入，啊，这块多敲了一个0，是多敲一个0吧？没多敲0 ，cmp 没多敲0，好，这回注入成功，丢了空格。然后这回的话应该是没有问题了，我们再来跑一下，看看会不会崩溃。现在游侠素血量是60，这个英雄血量是14，来射一箭，再射一箭，好，他死了。别射了，哎，来，怪堆里来扎个堆。好的，来打我，你咬我，来咬我。我们发现只有人打怪的份儿，没有怪打人的份儿。这节课比较长啊，这节课到此结束。